大家好，这里是春夏秋冬。奶制品是今天人们生活中不可或缺的营养品。今天，让我们一起走进奶牛的世界。这家奶牛场叫美丽橡树奶牛场，距我们家174公里，约需1个半小时车程，途中经过著名的普渡大学。这就是我们将要参观的农场鸟瞰图。正值金秋10月，公路两边的树叶色彩斑斓，一片秋色。道路两边出现近年来新建的风力发电厂。在65号公路行驶1个半小时后，美丽橡树奶牛场到了。美丽橡树奶牛场位于印第安纳州中部，建于2004年，几经扩建，目前是全美最大的奶业基地之一，也是美国中西部农业旅游的首选项目。该项目除了参观奶牛半自动和自动化养殖外，还专门设有针对儿童的农业教育展示中心。游客需购买当日旅游车票，票价$22，采用全封闭式游览车，是防止游客将外来病菌带入养殖场。车内有导游全程解说。进入奶牛场，首先看到大片草地和一排排牛舍。现代化养殖对环境保护十分重视，所有牛排泄物均收集在污水池内，经发酵产生沼气，用沼气发电，供农场日常使用。这里展示的是半自动化采奶过程。训练有素的奶牛在头牛带领下，从牛舍排队前往采奶车间，先进入等候区，再按顺序进入转盘挤奶机，先进行人工消毒，然后将电动吸奶器安装到位，开始采奶。每头奶牛耳朵上都带有射频识别标签，可自动输入奶牛个体信息，并记录采奶量。采奶完毕，奶牛会自己步出采奶转盘，列队返回牛舍。这样的采奶过程每天有3次，间隔7到8小时。一个大转盘最多可供80头奶牛同时挤奶，每次挤奶时间需12分钟。采集的牛奶由大型保温奶槽车送往各地超市。随着人工智能技术的发展，自动化养牛和采奶已进入实用阶段。下面，让我们一起参观自动化奶牛养殖场。在全自动化养殖区内，牛儿可在喂养区、休闲区、活动区和采奶区自由活动，无人工干预。饲料的添加、采奶及排泄物清理均自动进行。结束养殖区参观，我们乘车前往农业教育中心。进入奶牛产房，首先看到的是刚刚出生的牛犊。新生牛犊会分开单独人工饲养。教育中心还设置了儿童游乐中心。从儿童教育中心出来，我们惊奇地发现路边有一个巨型大南瓜，原以为是个模型，走近一看，是一个今年刚刚采摘的白色南瓜王。随后，我们进入了专门出售农场自家产品的超市，
结束了一天的参观，我们踏上了回家的路。感谢收看，下期再见。下期有更多的精彩等着您，Thank you。